还记得这只泰迪吗？它叫安娜。男主因找不到女友，就养了只巨型贵宾犬。如今它拥有近百万粉丝，还跟主人拍了不少广告。别看它的颜值很高，一旦洗澡就现出原形，跟卸了妆的网红似的。话说这是啥发型？安娜是女生，来姨妈肚子也会痛。男主人就像对待女友似的，给她盖好被子并一直陪着。安娜情商很高，觉得自己就是铲屎官的女友，甚至愿意当主人的枕头，且冬天还能暖床。她安慰人也很有一手，看到男主心情不好，立马化身成贴心小女友。男主刚说肩膀疼，安娜就出现了，她正坐在背后给主人按摩。铲屎官加班回家，安娜像疯了似的，马上就扑到男主身上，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啊，然后撒娇要主人抱抱。虽说体重已经破百斤，但他还觉得自己是个宝宝，睡前还必须要有仪式感，拥抱跟亲亲少不了，比女友还粘人呢。他大晚上还闹脾气，催主人带他出去散步，铲屎官无奈只能满足他，家庭地位一目了然了，说他是主人的女友一点不过分。看到铲屎官在忙工作，安娜就找来玩具，示意主人陪他一起玩。他期待地看着主人，你不爱我了吗？铲屎官只好停下手上的工作，安慰下狗狗，没想到他却撒娇起来，然后还跳起来扑向主人怀里，还真把自己当人了，感觉狗都比我懂爱情了。爱情自然是自私的，安娜是个大醋缸，不允许主人接触其他狗狗，他这体型可把小狗吓蒙圈了。原来主人带安娜去见狗友，对方养了几只小型犬，结果他却急坏了，担心铲屎官会被别人宰，于是他开始骂骂咧咧，甚至还对其他小狗动手动脚。安娜跟小女友一样懂事，男主摸着肩膀说痛，他马上就给男主按摩。铲屎官也很惊讶，这还找啥女友呢？你还别小瞧他，手法还挺专业的，就不知道哪学的。安娜能察言观色，明白主人的各种情绪，看到主人不开心了，他会主动去安慰，有时觉得他比女友还靠谱，不仅不会闹脾气，还不用整天送礼物。但铲屎官也担心啊，找了女友后安娜能不能接受他。